老板扣货了，你还吃甜筒玩手机？赶紧拆下验机。什么货啊？那个人给你发信息没有？什么货啊？13PM 是吧？都是高货哦。都是高货，他没跟你说到了国行的吗？他跟我说里面有国行的，有没有？有。有是吧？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甜筒就慢慢的吃啊，然后手机呢就给你慢慢的验，兄弟们啊，我跟你讲实话吧，来这边里面是不是有很多 ETB 的，还有国行双卡的，是不是？对。电池呢怎么样？电池也不错吧？电池都是90多。90多吗？他怎么跟我说还有80多的呢？这么快就到了？好，兄弟们，咱们不多说了，今天呢我要给大家开箱，这里面有13 Pro Max 国行的。很多人说要双卡的13 Pro Max 吧，因为13 Pro Max 这款机型毕竟来说性价比还是比较好的。这里面还有 1TB 的，那 1TB 的跟 256G 的其实它们的价格是差不多的，那国行的跟美版的 1TB 跟 256G 到底是什么一个情况呢？开箱检测一下啊，来，快点开机。 OK 兄弟们，今天为大家开箱啊，到了很多台13 Pro Max， 这里面有国行还有美版的，当然都是无锁版的。电池呢你们也知道，美版的电池要比国行的电池要高那么一丢丢，那国行的到底是什么一个情况？因为最近我在抖音直播间里面好多人说要我卖国行双卡的，你觉得国行的双卡有性价比吗？到底有没有性价比？我们开箱检测一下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来看一下这里面到底今天到了什么样的机型。哎，这里面都是13 Pro Max， 一双两双三双四双五双，也就是说开箱这11台，来大家看一下到底是什么一个情况。你们仔细看一下这些256G 国行的，你们要的什么电效外观都在这里了啊。然后看一下7台13 Pro Max 的，然后这里面还有4台 1TB 的。兄弟们， 1TB 的电池相对是比较高的，白色的也是比较稀缺的。然后95 96，那13 Pro Max 为什么我经常带这么多的回来？这款机型它的优点你就知道，3个摄像头，不锈钢的机身，然后还有 A15 的仿生处理器，拍摄视频目前可以吊打所有的安卓机型，做工吊打所有的安卓机型，然后它的 A15 的处理器也是可以吊打所有的安卓机型，运行的流畅性 ，A15 的120赫兹高刷，我跟你讲吧，目前这个机器我敢说性价比第二，没人敢说一，我说的没有毛病吧，兄弟们，是不是？那国行的256G 对比美版的256G， 你们知道差多少吗？差了600左右啊，这里也要看机况。来看一下，像这种国行的电池效率80多的，兄弟们听好了，是在4780，然后这个90多电池要贵100块钱啊，这个是1分钱1分货的啊。还有个 iOS 16系统的电效96的也是这个价格，这边还有国行92的，还有256G 的，当然这波128G 的话也就是便宜300块钱左右，目前来说就是这样的行情。这个国行的屏幕你们就不用担心，因为一般他们都会贴好保护膜的，像这个机器的原装性100%的。来看一下电池效率80多，我们也没有动过电池啊。来，关于本机来看一下，那么国行的 CH256G 四周的密封度就是一个原装的一个标准。然后这边来看一下 1TB 的美版的，我觉得也有性价比，如果你真的想用单卡，这些机型95 96 97 96，很香吧，是不是？行情我们带回来，当过老板给我4850，其实要不了这个价格，我跟当过老板杀了一点价，因为白色的要比它的颜色要贵一点，绿色的话是爱尔兰上市的，带回来只要4780就可以搞得定了，像不像？等一下呢，我会把这些机器验机报告验一下，免得大家担心啊。我们切换下头看一下。OK， 兄弟们，这些机型刚刚我们也看了，我们用电脑来抽检一下，用沙漏跟艾斯这两个软件来检测一下，看它到底是不是全绿的。首先我们看到的这台是国行256G 的，电效93的，我们电脑插上去，首先用双软件来检测一下，看到没有，这个的话没毛病吧，验机报告全绿，然后这边的话验机报告也是全绿的，这两个软件检测没有毛病。外面的来看一下，白色的电池效率96 95型的 1TB， 我们来看一下验机报告怎么样。 OK， 绿的，然后看一下这边这台啊，看一下这台艾斯查一下，也是绿的。那美版的充电情况我们来过来看一下，这个镜头可以看一下，充电194次，然后电效率96，然后我们看一下验机报告，这边看到没有，也是一片绿的啊，2020年的机器啊。之所以我带回来这些13 Pro Max 啊，真的它需求的人太多了，该什么样的功能都有，
也就是说13 Pro Max 对比14 Pro Max， 它们相差的价格是1500多，而性价比肯定是13 Pro Max 好，是不是？那14 Pro Max 对比15 Pro Max， 它们是相差1000左右，很明显了吧？也就是说13 Pro Max 赖得最实在，目前什么游戏它可以拿下，什么 APP 什么场景下他都不会给大家落伍。好了，如果大家对这些款13 Pro Max 还有什么不明白的话，可以写在评论处啊，你们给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没毛病吧，我经常给你们更新手机的行情，你们这个忙是可以帮助的吧。 OK。